你是来嘲笑我的吗？我只是很后怕，当年我差点走上了跟你一样的路。废物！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，机关算尽，害了无数人的性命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宁愿当个废物。你不会懂的，你永远不会懂。 我是大隋的公主，我生在大隋，长在大隋，那是我的故土，我必须要救它。你的故乡它还在，它并没有消失，它的土地还在，它的子民还在。况且你伤害的都是它的百姓，消失的不过就是皇室的荣光而已。这些荣耀就那么重要吗？皇室，我算什么皇室？ 我不过是一个宗室女。我一生最荣耀的日子，就是我被封为公主的那一天。我从未进过皇宫，也从未穿过那样华丽的礼服，受万人称颂。 百官相迎，他们说从今日起，我就是大隋的公主了。大隋需要我去草原和亲，今后便是你同我作伴了。属下雷蒙定会竭尽所能护卫公主殿下，至死方休。我答应了，这便是我的荣耀。 也是我的命运，我是大隋的公主，我愿意为了她奉献一切。我不需要你的同情，也不需要任何人怜悯。那些所谓的皇室们，甚至皇子们，全都不如我。 他们跪地求饶，摇尾乞怜，为了能活下去，将社稷抛之脑后。只有我，30年，只有我被困在草原上的我，还没有抛弃大隋。回来吧。 已经没了，你让我回哪去？故乡还在，长安还在，大兴宫还在。宫里的树，是大隋开皇年间种的。小时候，我跟朋友经常爬上树，靠它来逃课。只要你肯回来，归附长安。 我了解二叔的为人，他不会杀了你的。我说是一个愿意去异地求生的人。 是你李长歌，还会回到长安吗？是吗？是我想错了。我这一生将是一个屈辱的笑话。 求任何人的宽恕，不过我还是要多谢你，陪我着最后。
是答应过我了吗？不准在。不准在孤身犯险。知道还不等我回来就往里面冲。我知道错了，你别生气了。郡主，郡主，当真不随我返回长安了吗？李将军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一切都已经随那场大火消失了，哪来的什么郡主？真是铁了心了，我这可真是赔了徒弟又折兵啊！李将军，若是回去之后陛下问起，你就让他把我的名字从史书上抹去，从此世间再无李长歌。有了，将军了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那你二人打算今后去哪儿呢？将军莫要问去处，反正来来去去都在这寰宇之下，谁都逃不出去。若是陛下问起，就跟他说一切随缘。